两倍速。好解，一个半小时。十寸安嘅。嗯。Good morning, everybody. Welcome back to my vlog. 噔噔噔。那今天呢是我的生日，因为大家可能都知道我很害怕过生日，就是我很怕大家一起，然后我变成 spotlight 的那种感觉。毕竟它是一个特别的一天嘛。我去年的生日是在香港，我就自己给自己放了一天假这样。那今年终于被我逮到机会了，其实我特地安排的，所以想说跟Ian一起安排一些比较轻松的行程，然后一起就开开心心的度过这一天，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对，就也想跟大家分享说，其实一个人有一个人的过法，然后两个人或是很多人有不同的过法，最重要的是你在这一天过得很开心，对吧？我们昨天刚从 LA 就是开车开回来，这也是很长的一个故事，但总之我们中间历经了差点没有油，然后又被 Google Map 就是导到一个就是荒郊野外，我认真说真的是荒郊野外的地方，反正就折腾了大概七八个小时之后才回到 SF。 刚一眼跑去攀岩，因为他说他好几天没有爬了，他觉得身体有点哪里怪怪的，我就说好，你去你去。嗯哼，还有什么呢？各位，我的照片即将要登上 Ian Lin 的 IG account 了。嗯，这感觉好像不错。要登上 Ian 的 IG 其实不是很容易，要经过层层的考验才能够登上去。Such an honor。在一言发文的同时，我现在来做我们的早餐，就是 pancake。 然后我昨天上网找了一个好像是那个 Nigella Lawson 的食谱，所以我们没有去买那个预拌粉，我们今天来自己做自己版本的松饼粉。祝你生日快乐！这随便。一二三，就是要把它放到水里面。它是永远不会熄灭的蜡烛吗？交给你了，谢谢你。
Cynthia 上次来 San Francisco 就该买一个比较 San Francisco 的生日礼物吧。而且先讲 Barry, 这个礼物呢，对，这个礼物呢其实是我本来就已经想要买东西，我只是想说来美国买会比较便宜，那我就拉着他跑去看，然后结果他就买了，真的不是我要求的哦，真的不是你啊，你要稍微解释一下，不然大家就觉得我好像。我也纠结很久，我在想说要帮 Cynthia 买什么，然后就觉得哦，你好像很想要这个东西，然后又是一个很 barrier 的东西，所以就觉得哦，刚刚好。是什么呢？是什么呢？哦 no！ 我们的主江江，今年的生日礼物就是这个 Series 7。Midnight Aluminum Case Midnight Sports Band 41mm 的 Apple Watch， 另外还有这个 Power Adapter， 很好用哦，大家请用。 Designed by Apple in California。 哦，刚这个差点掉出来，还是最主要的东西，里面就是有一个 USB 充电线，还有这个可爱的朋友，然后我最后选的是就是最基本的这个运动型的表带，因为之后可以换，然后好像跟 Apple 买的时候很贵，然后因为我上网看，就其实现在有很多在做那个 Apple Watch 表带的，有一些甚至是像 designer brand， 然后都没有卖到那么贵，所以我就觉得也都差不多，不如就买一个基本的，然后之后其他可以自己再去慢慢选购。不过一番就是波折之后，我发现我的手机它的那个版本有点太旧了，所以我们现在需要重新去下载一个新的，叫什么来着 ？iOS 15.1。然后我们等一下去野餐，所以在等它下载的同时，我们就先去准备野餐的东西。Sounds like a plan。好吧 ，Let's go。Oh, you know what？ 我回香港之后又要拿 adapter 了。那不能用哦。哇，我们买了一个香港不能用的 power adapter， 来这里就可以用了。听不懂。什么？有点杂讯。要过冰水。你在讲广东话吗？要过 Cynthia 过来。好，再说一次。破盖，破盖是什么？就是 oh fuck。我有说对吗？对。破盖。破解，破解，凭什么？你凭什么加口音？破解，大家觉得他买错东西很迷茫，有没有看到？啊，痛苦！是不是要把它切可爱一点？没有被 Costco sponsor， 但是 Costco。
可以来 sponsor 我们哦。这是我们今天准备的野餐，有一个 strawberry 跟 feta cheese salad， 三种不同口味的三明治，然后有水果，还有什么？还有这个 mozzarella tomato skewers。往这边看过去就是 Golden Gate Bridge， 大家看远远的那边就是。生日快乐！谢谢。结束我们的 picnic， 然后因为时间已经快要到 sunset 了，所以我们决定，去旁边一个叫做 Sutral Bath 的地方，它就是一个海边，是这样子吗？哦，好漂亮！你还喜欢我的围巾吗？哦，上面有被外星人绑架的羊哦。对啊，真的可爱。I will see you in the morning while the world starts slowly sleeping. I just sit here and believe and believe it. Sky dresses up in dark blue. The horizon remains a smooth and the stars shine for me.And I know that our dreams will come true. Look up at the dark sky.我现在打电话给我们家的人们。喂，喂，你好，你好，光美。睡觉，眼神都咪咪茫茫的。现在我才晚上九点而已啊。啊，我看到你很多小豆子，我看到了，表示你没有，就是爸爸给你的生日礼物啊。怎样？你送给我什么？豆子啊，长痘痘啊。哎、欸。厉害的。Hello, hello. 你现在做什么？我现在做电池，锂电池的一个负极那边。哦，负极材料。嗯，负极材料。你们是 research material 还是在做那个 battery for car 还是 for 我哪里？好啦，我看台湾如果开放，你们就可以来台湾啦。好，然后可乐就可以经常一个月回台湾一次了。没错，没错。哎、欸，你要帮我付机票钱吗？我就知道要利用我的时候就有了。重点是我讲这句话，你买不买单？买吧，应该会吧？哎，你看，是我心知肚明。好了，开玩笑。嗯哼，阿燕，来，拜拜，拜拜。我在那个大安分局旁边，新生南路仁爱路口这里。不是，我还以为你去大安分局干嘛嘞？你现在是晚上对不对？还在24号对不对？没错。生日快乐，生日快乐。没有，生日是什么？是母难日好吗？我今天在帮你庆生啊，虽然没有蛋糕。嗯，你们快去聊天，我就不吵你们了。好啦，好啦 ，Love you。拜拜。好啦，生日快乐。嗯，拜拜。你好。嗨，生日快乐啦！谢谢，我就是等我打给你，就是等这句话。我想也知道。嗨，你们两个在 IG 上狗粮也撒得太热了。还好吧。你有见过那个吗 ？Benjamin， 你有见过他吗？我有追踪他。你有他追踪你？哇，请你好好照顾 Benjamin 好不好？你是阿姨吗？阿姨吧，没有，她是姐姐，跟你一样。没有，我们是有差的。我是姐姐，她是阿姨。王哥，你要知道，她现在吃我的，是我的，喝我的。Benjamin， 我照你，你还是叫她叫阿姨，好不好？
我不吵你们了，我要准备去看电影了。Bye Benjamin, have fun. Bye. 哇，今天还有这样的服务。对。哦，对对对对对。啊，换你，我来。啊，那么快？哦呀，还有另外一边。哦，好痛。我们刚刚出去外面买了蛋糕，是我自己选的哦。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祝你生我口水，祝你生日快乐。我想听英文版本的。Happy birthday to you. 两倍速。Happy birthday to you. 0.5倍速。Happy birthday. 1.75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French. Bon anniversaire à toi. 是吗 ？Bon anniversaire à toi.对不起大家，请不要说 Bon Anniversaire 是生日快乐，因为人家会很 confused。 Bon Anniversaire 好像是 like Happy Anniversary。 生日是 Fête Bon Fête à toi。 那怎么那么小？他们潜伏于暗处，派侦察队去一探究竟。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 you